哦，表姐，今天是你的生日，你想吃点么的呢？我想吃辣条。想吃辣条？嗯。你想吃辣条啊？想吃辣条，我就给你买一下了。嗯。祝你生日快乐！姐姐给我拿几包辣条，今晚的生日她要吃辣条。来，给我拿个袋子，我把它装起。现在我把辣条买来了，哇，给你买十包，拿去吃嘛。妈妈用辣条拼了几个大字：轩娃子生日快乐。用辣条过生日也是一样的好，希望你过了生日越来越健康。过了生日以后就没有病魔，健健康康，快快乐乐的长大，一年比一年有进步，勇往直前。